喜欢吃西葫芦的朋友，这个做法您一定要试试。做法特别简单，好吃又下饭，即使连厨房小白也能做得人人都爱吃。我们先把西葫芦的瓜瓤切去不要，因为西葫芦在翻炒的过程中会缩水，所以我们要把它切成略厚一点的瓜片，这样口感会更加好吃。锅中油烧热，下入肉片炒香。炒素菜的时候最好选用五花肉，荤油素菜炒出来味道会更香。煸炒出油后，倒入葱姜蒜，炒出香味儿，然后倒入切好的西葫芦，开大火翻炒。我每天都在用心教做菜，手里有小红心的就给一个吧，非常感谢。有条件的放点红椒配色。好吃的关键就是加入这个香味小炒酱，还可以做小炒牛肉、小炒肉丝和各种小炒青菜，都非常好吃。很多湘菜馆都在用它，一大包里面有2小包，每次用1小包就够了。大火翻炒均匀就可以出锅食用了。爱吃西葫芦的一定要试试这个湘菜的做法，香气十足，特别下饭。学会了，赶快做给家人和朋友露一手吧。